不知道你们那儿有没有这种老方法？这是我小时候记忆中是有的，今天忽然想起来了。但是现在基本上快好了，就是咳嗽的厉害，咳嗽的睡不着觉，一阵一阵的，一会儿硬的跟疼块啊！快吃快吃，给我来点。这有点像那个西瓜酱嫩，好吃，甜甜的辣辣的。快吃完了吗？哟，没了。神经病！给他吃几天？这就是个土偏方，媳妇儿。它不是说药到病除的那种药，好吗？有可能有用，有可能没用。但是呢，这个姜和红糖，这个治感冒、治咳嗽，是大家基本上都认知的哈。姜糖水，但是这种熬姜糖的方法很少人，估计是很少有人做。我也是凭着小时候的记忆再做一次啊，它到底有没有作用，咱不敢保，明白吗？有可能有作用，有可能也没有作用，咱也不能给大家就是说暗示什么，或者给大家说，教育大家做这个东西啊。它渴得睡不着了。它只是个土偏方，朋友们啊，大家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哈，它有可能有用，有可能没用啊。如果说你想尝试的话，你也可以尝试啊，因为它毕竟就只有糖和姜，放了点油，它没有别的药物成分。然后我们不是说主张大家要去认偏方，最主要的大家还是有病找医生，有病吃药啊，不要相信偏方。